加油加油！我们最大的特色是我们这次的路跑活动里面，我们特别第一次登出台湾最大的云豹五霸的路跑鞋，目前是台湾最大的，对，哦，目前整个强度、高度都最大的，哦，我们有这个大卡鞋，哦，在我们的展示场里面。本土运动品牌公司来主办的这半程马拉松，结合在安平恋爱广场来了解情形，来举办在各地将近9000人，将活动现场更加甜蜜。一炮又伫阮心了，伊个主办单位来联系分组来起跑。